你们之中混入了呼噜王国的卧底，都给我睡觉！我们不是，我要睡觉了。可恶，竟然只有小雪一个人睡觉，我让你们写作业。啊，我看到作业就想睡。我们才不会睡觉呢！看来只有使出绝招了，我让妈妈哄你们睡觉。小贝乖，快睡觉了。是妈妈，我好困。笨宝乖，妈妈哄你睡觉觉。你走开，我才不要睡。笨宝竟然还不睡觉，看来我只有花心之力。好臭，笨宝要被冲晕了。小雪竟然打呼噜，小雪快起床！怎么了，小花仙？小雪，你睡觉竟然打呼噜，看来你就是呼噜王国的卧底。不是的，小花仙，我打呼噜是因为好渴呀，我怎么会在沙漠里？哇，有这么多水，我喝。看来小雪不是卧底，我去睡吧。呼噜呼噜，原来是小贝，小贝你给我起床。小花仙你干嘛？我刚才都听到你打呼了，看来你就是呼噜王国的卧底。哎呀，小花仙你弄错了，我刚才呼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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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小花仙，我刚才是在跟鱼说话呢。对不起，小贝，我误会你了，你继续睡吧。呼噜呼噜，蘑菇头，你给我起床。小花仙怎么了？你这个呼噜王国的卧底，我要惩罚你。冤枉了，小花仙，那是因为我太饿了，我爸爸妈妈最近都不在家，所以没有人给我做饭。原来是这样，蘑菇头，这些给你。谢谢小花仙。呼噜呼噜，笨宝，你给我起床。怎么了，小花仙？哼，呼噜王国的卧底一定就是你。不是的，小花仙，我是在梦里见到了葫芦娃，太开心了。既然你们都不是呼噜王国的卧底，那他到底在哪里呀？其实我就是呼噜王国的卧底，伙伴们都不许发送666告诉小花仙。